各位亲爱的同学，大家好。之前我们在化学课上学过化学催化剂，比如工业上合成氨的过程是在高温高压下由铁作为催化剂，将氮气和氢气合成氨的过程。这一章我们将介绍生物催化剂。同样的合成氨的反应，在生物体内可以通过生物固氮酶在常温常压下完成。在学习的过程中，请大家把酶催化的反应与化学催化剂催化的反应进行比较，理解生物催化剂催化反应的特征。本次课程我们将学习酶的基本概念，将为大家介绍酶的化学本质、酶的专一性以及酶的分类与命名3部分内容。首先，我们知道绝大多数的酶都是蛋白质。根据酶的组成成分，可分为单纯酶和结合酶2类。单纯酶是指酶分子中不含非蛋白成分，如溶菌酶、胰蛋白酶等。而结合酶由酶蛋白和辅因子2部分构成，其中辅因子部分根据与酶分子结合的紧密程度，又分为辅基和辅酶2种。辅酶与酶分子结合松散，为非共价结合，通常是透析可以除去的小分子化合物。辅基与酶分子结合紧密，为共价结合，通常透析不可以除去。请大家注意，对于结合酶而言，只有当酶蛋白部分与特定辅因子结合之后，才能成为有活性的全酶。下面我们来看一个结合酶的例子。缩肽酶是生物体内特异性水解蛋白质多肽链羧基端残基的酶。缩肽酶的辅因子为金属锌离子。在教材的后半部分讲解代谢反应时，还会给大家介绍到更多的含有辅因子的结合酶。刚才我们提到了缩肽酶专一性水解蛋白质多肽链的羧基端残基，那么这种专一性是如何形成的呢？请大家注意，在全酶分子中，与催化反应相关的区域称为酶的活性中心。下面这张图片中，我们可以看到以凝乳蛋白酶的活性中心与特殊底物的结合。酶的活性中心对于底物的选择性，决定了酶促反应的专一性。比如说，淀粉酶水解淀粉，蛋白酶水解蛋白，这种底物的选择性是由于不同酶的活性中心对于特殊底物的选择而决定的。紧接着，在这张图片中，大家可以看到3种专一性各不相同的蛋白酶。胰蛋白酶具有很深的底物结合口袋，适合含有碱性氨基酸，包括赖氨酸和精氨酸的结合。以凝乳蛋白酶的底物结合口袋分布的是疏水氨基酸残基，适合芳香族氨基酸的结合，而弹性蛋白酶的底物结合口袋非常浅，适合侧链较小的氨基酸残基。下面我们根据酶的专一性的特征，把酶分为结构专一性和立体异构专一性2大类，其中结构专一性又分为相对专一性和绝对专一。绝对专一顾名思义，酶只作用于一种底物。相对专一性又可分为键专一性和基团专一性。键专一性的酶只要求特殊的化学键，比如酯酶水解酯键，而基团专一性的酶除了对化学键的专一性要求之外，还要求特殊的基团，比如阿尔法葡萄糖苷酶能催化阿尔法葡萄糖苷的水解，对阿尔法葡萄糖另一端的基团无严格要求。立体异构专一性分为旋光异构专一性和几何异构专一性。旋光异构专一性的酶只对某一种类型的旋光异构体作用，如 L 型氨基酸氧化酶只能催化 L 型氨基酸的氧化反应，对 D 型氨基酸不作用。几何异构专一性的酶只作用于某一种类型的几何异构体底物。第3部分，我们介绍酶的分类与命名。国际酶学委员会规定，
将所有的酶按照催化反应的性质分为6大类，分别用6个数字表示。第一类代表氧化还原酶类，第二类代表转移酶类，第三类代表水解酶类，第四类代表裂合酶类，第五类代表异构酶类，第6类代表合成连接酶类。比如乳酸脱氢酶，其编号为 EC11127， 数字1代表第一大类，它属于氧化还原酶类。数字2代表第一亚类，被氧化的基团为羟基亚甲基。数字3代表第一亚类，受氢体为辅酶1 NAD。数字27代表此亚类中的顺序号。下面我们继续介绍酶的系统命名法，将全部参与反应的底物中间用冒号分开，加酶催化反应的性质，再加酶来构成酶的系统命名。比如催化葡萄糖磷酸化的反应，酶分子将 ATP 中的高能磷酸基团水解下来之后，只化在葡萄糖的6位羟基上，生成6磷酸葡萄糖和 ADP。 催化这个反应的酶系统命名为 ATP 葡萄糖磷酸转移酶，但其实在我们的教材中，这个酶的名字为己糖基酶。己糖基酶属于酶的习惯命名。那么我们进一步介绍酶的习惯命名。第一种命名方式，根据酶催化的底物来命名。命名的原则是底物加酶。注意，此类酶省略了酶催化反应的性质，往往指的是水解酶类，如蔗糖酶是水解蔗糖的酶，蛋白酶是水解蛋白的酶，淀粉酶、核酸酶等都属于此类命名。第二种命名方式，根据酶作用的底物及反应的性质命名。命名的原则是底物加反应类型加酶。如琥珀酸脱氢酶是催化底物琥珀酸脱氢反应的酶，有时会注明酶的来源及特性，如木瓜蛋白酶是从木瓜中分离得到的蛋白水解酶。酶的本质与分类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